Hello，大家好，这是普通人在家。昨天邻居给了我一个旧的吸尘器，他说还可以用的。我今天试了一下，还运作正常，但是声音有点大，不知是不是就说它里面的灰啊，还有这里的毛太多了，耗了一把，但是还有很多。亏我刚刚倒了这个满一杯的亏，还有这个也是很多亏在里面的，可能要用看清洗之后能不能用。我觉得有洁癖的人都会疯掉了，像是10几年没有清洗，这个亏真的好吓人哦！我满屋子都是亏的，倒出来的时候，看看清洁干净之后，还有晾干之后，看运作怎么样。